自由选择啦，还是对。第三个观念，学校规模。讨论学校规划的时候，这个学校规模是一个大课题来的。中国这个问题也是很严重，全世界都在研究这个问题，什么样的学校规模是最恰当？这因为它是影响教育质量最重要的因素，比你全日制、半日制影响更大。全日制、半日制影响没有那么大，最大是这个因素。所以全世界投入，美国做最多了，美国是喜欢做这种研究的，所以我们很多是照抄搬过来用。连马来西亚政府也差不了多少了，没有差了，都是看美国了。所以要看看在好像是美国那里抄来的。所以学校规模对教育成效在这个7个方面，成绩越小的学校对弱势群体有利。所以女孩子比较弱的话，就送到那华小人数比较少的就比较有利。要送到3000的那种，大概死得很快。所以有些家长会这样子想哦，就送其他地方，因为照顾得到。小学校老师不是差，任何观念不讲成绩差，该讲了吗？赫尔温报告告诉你吗？很多时候成绩的好坏是看学生的素质吗？不是看老师的素质吗？他说的学生都30分、40分、34分，这老师把他叫到50分算不错了嘛，对不对？这学生70分，你教到80分算什么？对不对？所以你要考虑到有些小学生，他看起来成绩很差，可是人家看，你要进学校去看，跟老师聊，跟校长聊，你就感受到，校长是不是很热忱？老师是不是有爱心？直接去感受，跟去看那种冷冰冰的数字，那没有意思的。所以你去看到，老师不错，校长不错，送去啊。学校气氛规模越大，学校暴力事件越严重。我不懂规模这么大会不会出现这种现象啊？以前我管学校的时候，跟董事长讲，把厕所门全部拆完。每次关门的我讲拆完。每次我走过去的时候，就有人看水这样子，我说拆完，这样子他们就没有办法在里面做什么东西了。所以这个东西我们要去考虑。这做什么？这个是什么？本来我们今天是请4个演讲，请4个了。陈雅才本来答应了，后来帮什么事又不行，幸好他没有来，有来也是麻烦。大家都很累。所以学校规模啊，它就是这几个因素啊。其实最大一个因素是什么？就是最后一点平等。我们讲有教无类学校就要讲平等，因为学校越大，你这个是很实在的问题啊。学校越大，对班级规模大，我老师再怎么有爱心啊，我能照顾几个？很难的，50个，你怎样都很难。然后学校规模这么大，管理人员怎么管理？做校长要怎么去管理？做行政人员怎么去管理？到最后，你是针对性的管理了，管最差了，想办法给你开除掉了；管最好了，想办法给我拿金牌了。是啊，很多学校什么体育项目全部拿金牌，而全校的体育活动不剩，就是那几个校队在打球罢了，资源分配不均匀，所以这个就是一个问题。看我们要跟他扣一点场地费还可以，可以吗？对不起，因为说我全部讲稿都在保会，我都没有记起来。因为最近太累了，我最近准备一个题目，叫做从华文中学到国民型中学，讨论这个改制的问题。大概下礼拜应该是礼拜5，在华谊一个发表会，开始感受到压力了。有人来关怀一下你到底怎么讲。因为最近这个国民型问题是变成热门课题了。不能的。那还可以，但是没有不能减的，好像。怎么样？不行啊，我还要准备讲稿了。
好了，如果不行我就照我的讲稿这样讲，不然这样子太浪费大家的时间了。所以学校规模的影响因素为什么会有这么大？第一个很现实的，教学成本，无可否认的，学校规模越大，教学成本会跌。对董事会来讲，最喜欢看到这个东西的。我也做过这样的调查，的确是，我统计过全国60间读中的那个班均人数跟学校规模的关系。越小的学校，它班均人数越少，30几个、20几个；越大的学校，它班均人数是增加。像一般上大型学校都有45人以上。其实道理也很简单啊，像我今天讲校新闻龙的时候，我是很头痛，来70个，我要开几班？开一班最好啦，对，70个塞进去，我只要请一班的老师就好了嘛。70个的收入，请一班老师，可是你有这么大的事啊？开2班35个，哇，绝对符合政府的要求，对不对？理想是理想啊，不过成本就大，对不对？啊，最好不久来80个啊，开2班啊，44整个都开完了，90个更高兴，对，45个，100个更高兴，50，对不对？来一个110个怎么办？55个还是要开3班。我们小学校很吃亏的嘛，都是他找不到谁的地方了，哎，听说你还有地方哦，就跑来了，所以我们人数在开学起伏很大哦。我们学校小嘛，所以起伏几十人就很大了，所以这个很容易理解的哈，这个这样。可是管理规模越大，管理成本一定增加，一定要增加，不见得增加。不过你要管得好，一定要增加。因为你管不了的话，学校乱，你规模大不了。可是你太大了，大到最后，总有一天你也管不了。这个有极限的。我们宽楼最高峰是到7000人，所以我很想了解，在7000人的状况下，管理状态是什么状态？是不是我们的极限是到那边，还是可以突破到8000？我只是校友的感情来送你那边去吗？那你太糟糕了，我还是不要送了。对，两样都是我孩子重要嘛。校友的感情是一回事嘛，对不对？在这种情况下，所以宽楼现在局面是什么局面？啊？是你选学生还是家长选你的时候？年轻的家长，老一辈可能他觉得以前挤不进，我很难挤进去。年轻一代感受不一样。现在是你选学校还是学校选你？当人家选学校的时候，家长选学校的时候，你管理成本再不增加，那就算了，你这个学校就办不起来了。你就要，除非你降低人数咯。所以这个是个矛盾来的，管学校这些东西都要注意的。最后，老师是否有足够的老师去支撑这么大的规模？你到6000、7000，你随你讲都可以了。可是老师呢？老师跟不上，品质降低，高三就要出役。有啊，很多学校面临这种情况啊，高三就要出役啊，那怎么办？所以曾经我教个高三毕业 SBM 毕业就要出役，这个给家长抗议，不是直接抗议我，直接抗议到董事会，董事会问了，哎，赶快换掉他，赶快换掉他。我讲找不到，多钱都找不到，真的有时候怎么办？尽快解决啦！啊，不要烦。所以当校长是很痛苦的事情的时候，在中国，凡是这种30个班3000人以上，我们叫特大规模的学校。在中国这种很多，可是它有它的重点，都是重点学校。不要让人超越。很多董事去中国跑一趟回来，就讲校长我们要这样子做，很多是这样子的，搞到那些校长不知道怎么办。所以看到一点不懂一点我们最麻烦了。所以要讲清楚你看到中国有特大的话，你要知道它是重点学校。第一，政府重点投入，所以钱不是问题，多钱都可以。而且它是重点学校，整个当地最优秀的老师都送到那边去，因为政府讲嘛，你们全部过去嘛，我给你高的薪水，全部过去。当地最优秀的学生也通通送过去。这个就是特大规模，在中国为什么出现？因为它是重点学校的政策。
更由于你是重点学校，很多家长想送进来，可是分数又不到，差2分、差3分怎么办？择校费听过吗？差1分啊，捐款1万块咯；差2分，捐款2万块咯；差3分，捐款3万块咯。有很多人都在竞争呢，价高者得咯。我才10个位拿出来，这个政府允许的，因为政府没有钱拨给你们用啊，你们也可以这样子收咯，就像我们鼓励老师收补习这样子嘛。对，我没办法提你薪水，所以你自己收补习了，所以这个叫择校费。所以这个也不是一个很好的教育政策。中国政府也没办法，暂时也没办法。现在他有钱了，可能可以回来慢慢解决了，可以慢慢解决了。所以最适合的规模是最好，说成本也不会负担太大，然后学校管理教育也不会太糟。美国的研究是这样子，中学大概600到900，600到900。台湾的研究，因为台湾人口比较密集，所以台湾研究是1800到2200，所以我们大概可以参考台湾的数据了，再增加一点啦。所以我们想想这个最适合的规模是多少？所以学校规模啊，照道理我们第一个考虑的什么？当我们设定这个6400人的时候，我们就要问3个问题。第一个，我们要给学生什么样的品质教育？不是你设定就好，设定了之后会给学生带来什么样的品质哦？你要考虑哦，就是你的教育质量啊，要对得起学生哦。家长给钱嘛，送来你学校，孩子送来你学校就是你的责任哦。你有责任给他好的教育，至少最低要求也要有，这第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，你老师怎么样？够吗？素质怎样？能够撑得起吗？第3才考虑学校的成德，这3个因素要同时考虑的。我不懂学校在考虑6400的时候是怎样考虑，因为他只是讲一句话，根据教育原理，我翻了所有研究报告，实在想不出这6400人怎么定的。我翻了最大数字也是台湾的数据。马来西亚数据是什么？一亩地大概是200人，13亩应该到了2600人。这马来西亚的教育规划里面，1亩地200人，这2600人也是相当，也不到6400啊。所以关中的情况，我觉得他要考虑一个因素。我觉得好像每个都感觉到家长非选不可。很多人这种想法。我真的要问的是，因为我当新闻农校长的时候，我有时候跑下来新山找那些新闻农校友，让他们出钱。出钱的时候就问我，校长，你觉得这Omega怎么样？说那时候对Omega有影响哦。我讲这学校什么学校来的？我听了，他们觉得比宽楼有素质，不很贵。所以到底要怎么样？你想想，他在新山哦，不是宽楼校友哦。新山到底到真正的宽楼校友，我也不清楚。所以像这些，你们是否要考虑？所以还有一个管理，坦白讲，我做校长，我可以直接大胆的讲，宽楼的管理，我觉得是偏向粗放式，不是精致化。我们要看人数嘛。一个学校的管理人员17个人，要管200多个老师，你跟吉隆坡那些学校比，很难比的，那个比例差太远了。所以我都吓一跳，哇！为什么这么少的管理人员可以管这么庞大的老师哦，还有学生？所以我想应该是采取实质情况我不清楚啦我真的不懂啊，因为我只是凭我多年的当校长经验、当行政主任的经验，从吉隆坡这样子判断，我觉得很投入不够。可能你们到时候可以补充一下，你们比较了解内情的。所以对全国独中来讲，师资永远是问题啦。刚才讲了南大，对不对？台湾的、中国的，所以离职率高是很正常。宽楼会比其他学校好一点，就是会越来越严重，这全国的现象。对中国的崛起，不见得你老师会跟着多了，因为他机会更多。为什么独中的英文师资很难搞得起来？市价高吗？对不对？私立英文学校的薪水4000、5000，你才给他2000，他哪里要来？到公司当英文秘书都比你高是不是？所以请不起，华人师资好像没有私立华文学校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所以没办法了，来去咯。
我现在新加坡又跟你抢，然后中国崛起也需要那些懂华文跟英文的，同时两个都会的。现在年轻一代英文也不是很大问题吗？加上你又是中国毕业的，肯定抢都要的嘛。那你要给多少薪水给他？对，中国毕业也不见得能够解决你师资问题的，所以离职率高是正常的。好，下一张。所以宽文好一点，为什么？效率多，这先天优势没得讲。对。对母校有深厚的感情，有一股为校至诚的热忱，而且讲句坦白话，大校人数多，补习机会也多，这个是很实在话的。所以在研究上，我们叫做隐性收入。哦，在研究学术研究，不好意思讲那么白嘛，隐性收入就是这个意思。哦，这是所有大校的优势啊，不只是宽楼了啊。可是我们看一下征聘哦，本来只收到那么几张啊，所以大概看一下是不是感觉上师资好还是不好。是不是有问题？你知道我做校长的时候，董事会给我压力，你不要随便给我登启事啊，尽量私底下的找啊。你登越多，人家讲你学校有问题啊。是啊，是这样啊。可是我讲没办法了，我什么电话、什么关系都用完了，你再不登报纸的话，大概是没有。结果登报纸也是没有。然后这个是年终，2011年5月8号征聘2001年的老师，我的习惯，年终还请年终的老师，而且是看清楚啊，国文、英文、数学。要给他进书的。这个是全国的现象啊，特别数学科了。听说李默仁老师还回校顺培训我们数学老师的。为什么会想？很正常的，全世界。我印象中，好像某间读中的化学老师教到78岁，没办法，教到他不能教为止。没有老师了，找不到这样的高中化学老师，就教到他不能教为止。所以，你说我从这种点点滴滴让你知道，这个师资问题不是我们想象中那么理所当然的。好，下一张，下一张。啊，所以这些我们餐饮科老师好像一直在请这样子哦，是不是？我看回去。我只是凭几张数据，所以不敢讲什么。不过大家看好了嘛，3张啊，看我们好像古来校园餐饮科老师 ，OK， 跳回来，餐饮科好像啊，对，餐饮科管理科，所以也应该是古来分校，所以好像1年请1次这样子。我们需要请这么多，还是一直走，所以不得不每年请。所以为什么不可以随便登啊？看得懂的会看的。你们大概不去研究这个，可是我们会研究这个了。哇，这个学校，大概这个有问题了。我们学校，很稳啊，开始。对，我们探亲情是有时这样子探的，这些问题已经不讲了。看。